说而且是很优秀啊。现在有一帮朋友就是喜欢他，有的演员呢就属于祖师爷赏饭，他这种的就是你不像我们这些的，就是从祖师爷嘴里抢饭。抢饭的人就是你没有天赋，不适合干这个行业，但你愣干。您这是谦逊啊！这不是谦虚，这不就是谦逊吗？这不就是？咱是实话实说。咱说点啊，让我觉得自己放低身份的话语。是这儿的，不能这么讲话。因为什么？您一直在进步，我老是停滞不前。您也很进步啊！这话怎么说的？单丝不成线，不成连，浑身是铁，这多硬啊！那你这说这个话，这是什么呀？有我羞脸，给我个面子，不能不是这意思。说白了，这些年我就怎么拖您后腿？我没有后腿啊！这不就是骂街吗？这不就是人分前腿和后腿吗？拿我当斑马了，对吗？人腿分左右啊，分前后啊。那问题你老百姓都这么讲话啊？那你不能这么说，你是语言工作者呀，说相声言语不清，钝刀子杀人呢。语言必须有洁癖呀。别拖累了你，我就是累。不存在拖累，不存在拖累。那个尤其像您这